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8月初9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1篇，以赛亚书第24章第1节到13节，希伯来书11章第17节到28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信靠上帝。信心就是看见迄个看袂到的上帝伊的作为，就是互咱来学习要安怎全然来交托，来倚靠伊，这个是重点吼。那安尼搁落来一个坎站，就是爱学习时刻信靠上帝。基督徒必须爱全心全意来学习信靠上帝。就算是讲咱的脚步行打岔了，失去方向，甚至受到处罚，咱嘛犹原爱学习来倚靠信靠上帝。咱看见先知约拿传悔改福音的对象是尼尼微城，一个罪恶之城。因所面临的是先知的恶言迄种的处罚，但是因一旦学习回转来向上帝的时阵，就必然会得到上帝的保守甲赐福。但是呢，若准因的心继续安尼来公义，对家己的意思来去行，就必然会遭受到这个歹的结果。先知以赛亚安尼讲：看啦，上帝互大地趴荒，完全荒废，伊互地面反倒转。互子民拢四散，人民安怎，祭司嘛安怎，仆人安怎，主人嘛安怎，女婢安怎，女主人嘛安怎，买米的安怎，卖米的嘛安怎，甲人借的安怎，借人的嘛安怎，散车的安怎，好野的嘛安怎，因拢会四散，大地会完全趴荒，互人抢甲空。上主安尼宣告：大地要衰败，要打去；世界要衰败，倒坏；地上高贵的人嘛要衰微。大地互徛起的子民污染。因迫害律法，违反律例，违背永远的约，所以大地受咒诅直到败坏。地上的子民拢因为因的罪受刑罚，所剩的人减少，剩无几个。新酒打去，葡萄树孤单，快乐的人嘛拢吐气。玲珑仔鼓快乐的声沉去，宴乐吵闹的声静去，弹琴的声音嘛拢无去。无阁有人啉酒唱歌，交酒啉起来苦滴滴，城趴荒受拆毁，厝拢关闭，无人出入。人伫街路要啉找酒来啉，一切的快乐变成做暗淡，地上的欢喜拢消失，城市荒废，城门讲甲破鼓鼓，地上万民嘛会安尼，亲像橄榄树、葡萄树收成啊，搁找嘛无找落无偌久吼。再次的强调，先知的话是一种的提醒，搁较是一种上帝予人的机会。
就是蒙恩得救的机会。透过先知的话，互离开上帝的以色列人有回头的机会。不但是尼尼微城的人，连约拿所坐迄只船顶悬所有的外邦人，拢信主，拢信靠上帝。耶稣基督嘛，捌安尼来讲过。伊讲迄个时阵，耶稣谴责捌看过伊行济济新约的城市，因为迄所在的人无有悔改。伊就讲：哥拉辛啊，你要害啊！伯赛大啊，你要害啊！我伫恁中间行过的新约，若是行伫推罗、西顿，遐个人早着皮毛啊、三恢复，表示已经弃邪归正啊！我实在甲恁讲，伫审判的日子，推罗、西顿所遭受的处罚，要比恁受的搁较轻。至到你加百隆啊，你着爱将家己捧上天吗？你会摔入去地狱？我伫恁遐行过的新约，是要若行伫索多玛。伊今仔日一定还阁存在的。我阁再甲恁讲，伫审判的日，索多玛所遭受的处罚，还阁比恁受的阁较轻呢。这是伫马太福音11章20节到24节的经文。无论是毋是以色列人，无论是毋是推罗、西顿，或者是索多玛这种罪恶之城的人，只要因愿意来转向上帝，因悔改转向上帝，那安尼，上帝因就要遭受着上帝互因接受着这个保守。只要学习诚心信靠上帝，安尼咱来看见耶稣受难的时阵，才会学生的中间有一个人来出卖伊，也有一个人来否认伊，其他的人四界逃闪。但是呢，这中间除了无回头的犹太以外，其他所有的人拢领受着耶稣基督的呼召，讲饲我的羊。不但安尼，因并且佫会通好听候到圣神的降临甲充满。伫圣神的同工的下面，因伫遐来同心合意服侍，传悔改的福音，互当时有3000多人信主来受洗礼。使徒因所倚靠的就是信靠耶稣基督，并且愿意谦卑听候上帝的时间，会通成做基督的仆人。为什么当这时彼得会否认耶稣？门徒会四界逃闪，因为因失去信心，因选择逃闪，毋是选择信靠上帝。所以到落尾因改变。希伯来书嘛是安尼讲着亚伯拉罕的献祭。伊因为信靠上帝，就愿意将以撒来献上。历代以色列的信仰前辈，也是伫因的生命中间经历着上帝，学习来信靠上帝。特别是拄着困境的时阵，亲像伫埃及的以色列人学习认捌上帝，倚靠上帝。
跟对上帝，因为安尼来赢过济济的困难，以及搬过这胎大囝的灾难。咱的生活将来拢袂会是一帆风顺啦，有的时阵会拄着大风大影，无论是伫生活、工作、健康，咱拢有可能会拄着。但是咱若无专心来信靠上帝的时阵，就无法度得到平安，佮较无法度得到医治。诗篇11篇，上主是我的避难所，恁是怎样对我讲？恁着亲像鸟飞去山内，看歹人张金，按因的钱伫即个经现，要暗中诚心正直的人，地基放弃，义人袂话当做什么？上主伫伊的圣殿，上主的宝座伫天里，伊的目睭伫看，紧紧伫监察世间人。上主考验义人，歹人甲爱强暴的人，伊厌恶。伊互得倒的火炭降落伫歹人身上，用火焰、流风甲炎热的风，做因应该爱受的报应。上主公义，伊爱公义，正直的人会看见着伊的面。感谢主，感谢耶稣基督，成做阮以马内利的应允，互阮有保惠师通好活靠，互阮会通将重担来放落，伫主的内面得到平安以及运福。求主帮助阮学习专心倚靠上帝。感谢基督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